航房车的穿山甲，基于福特 V362底盘所打造的，有汽油、柴油2个版本去选择，排量呢是 2.0T 的9AT 的变速箱，最大功率呢是105千瓦，峰值扭矩是355牛米，车长5.341米，车宽1.986米，车高2.03米。这是这台房车的主光源，这里呢是4人的对向卡座，加上驾驶室的2个呢，这驾驶途中准合6人。右手边呢就是这台房车的一个简易厨房区，可以从这个冰箱里边拿取我们夏天的小饮料，还有我们年轻人最无奈吃的预制菜。我们可以在这个会客区的桌子上完成一顿丰富的自热火锅大餐。这个简易的卫生间呢，也可以满足我们在户外露营的时候上厕所还有淋浴的需求。2层是什么？其实它是一个大通铺。如果还嫌不够睡的话，卡座这里还能拼成一张长度1.85米、宽度80厘米的单人床。再来总结一下这台穿山甲它的水电，它是带有了12伏600安时的锂电，3000瓦的逆变器，可以选装400瓦的太阳能板，净水是100升，灰水是40升。只要一台宝马 X3的价格，官方指导价格是33万元。